茶花又名山茶花，是山茶科山茶屬多種植物和園藝品種的通稱。花瓣為碗形，分單瓣或重瓣。單瓣茶花多為原始花種，重瓣茶花的花瓣可達60片。百日青，樹皮灰褐色。樟樹，樹皮呈黃褐色。球花豆，直立無刺喬木，小蝴蝶蘭，圓蓋陰石蕨，又名兔腳蕨，原產紫檀，根系發達，具板根。口葉黃花樹，在香港